我再过来拿。好，11号啊。这东西你要先吃吗？那等一下，你还在拿掉了，你这是芒果呀。
我不知道。这开始没有，搞开掉，他进来了。刘恩宇小朋友，你的爸爸在服务处外面等你。如果不知道服务处在哪里，请问台商老板。请问台商老板。